白石头，傻狗子去哪里了？今天早上他怎么没来见我？你知道吗？哈哈哈哈！算了，不逗你了。傻狗子真的今天不知道去哪里了。我大伯家下面有人在做事了，他就比较怕的。等会带我去找他，好吧？全体都有，出发！上来的时候，所有的羊都在的。到那个路口，又不见了2只，估计又跑去地里了。哎，他们做贼是真的做的得心应手。白石头这家伙今天是在树林里面不热，他就一直还在，不然他早就回去了。这个东西机智的很。白石头，来，过来，来，过来。看到傻狗子一来，立马就去挑衅他。这个东西。这回白石头是终于回去了，但是傻狗子这家伙找了一个阴凉的地方，他还在这里等着。小狗鸡，要不先回去喝水吧？啊，走，回去，走，来，领头羊，白手套。哎呦，逗死我了！他居然打先锋了！傻狗子都还没跟过来，他就已经先到前面去了。白石头，白石头，你是不是在找傻狗子？等一下傻狗子了。傻狗子这家伙一下午没看到我了。本来一般中午的时候他是会在我家睡觉的，今天我大伯在我家吃饭，他现在连我大伯都怕。傻狗子，你去哪里？又带着白手套乱钻。过来，走。白石头，白手套，你是一刻不打架，一刻就不舒服是吧？打也打不过。傻狗子，按住他！又去了。看傻狗子老是轻轻的碰他，结果白石头这家伙
就老是咬着它的后腿、尾巴乱甩。好，暂停，这两个还在打。傻狗子现在独自玩去了，白手套有点迷茫了。他只有在家的时候才会跟我玩一下。傻狗子这家伙，刚刚独自跑到里面去玩，白手套一下子找不到他，飞去了。哎呀！你怎么老是抛弃白手套啊？你老是抛弃白手套干什么？来，一下午没撸你是吧？很忧伤是吧？走，回家。来这。这。